生在这个地方，长在这个地方，一直呢非常关注民主法治建设这一块。今年53岁的王明文生于大凉山，长于大凉山，一生都在为自己家乡的法治建设、教育事业贡献力量，如同一朵金色索马花，坚韧地绽放。作为一名从大凉山走到人民大会堂的彝族女性，王明文历任11届、12届全国人大代表，并于2013年当选为12届全国人大常委会中唯一的一名彝族委员，也是最年轻的委员。今年3月，王明文当选为政协凉山州第12届委员会副主席。我在全国人大，履职的这10年间啊，可以说，拼尽了全力。那么我在全国人代会上提交的议案呢，就有31份，建议有64份。可以说，在这个过程中哈，自己叫关注民生，倾听民意，表达民情，在这个法治建设的过程中啊，可以说是倾尽了自己的所有的力量，就包括，就是我们今年1月1号实施的民法典里边，我觉得我还是蛮骄傲的啊，至少在里边呢，能够看到有很多我提出的建议被采纳。为修改议案和建议，王明文曾长时间每晚只睡5小时。为深入基层调研，他曾短期内瘦了近10斤，让身边亲朋担忧不已。在为祖国这个大家鞠躬尽瘁之时，对自己小家的亏欠也让王明文倍感愧疚。女儿高考的时候，儿子中考，我都没有时间陪伴在他们身边，特别是像我父亲那些年生病住院，我都没时间。很多时候连我妈是这样，她就害怕我分心，都是不愿意告诉我。这一能也是这些年来自己留下的一些遗憾吧。2014年我被我们93学社中央评为93楷模，当时也在全国巡讲。当时很多人都听了我的这个故事吧，都说哎呀特别感慨。他们以为哈，就是作为一个全国人大常委，应当是很有光环的哈，就是生活很体面，应当是怎么怎么样。但是其实其中的这些艰辛哈，就是自己付出的一些努力吧，可能很多人呢不是很了解。长期以来，王明文以关注和推动民族地区法治建设为使命追求，积极参与民族立法工作，为推动民主法治进步不遗余力。我在做了10年的凉山州人大常委委员，那么也参与过10多部自治条例、单行条例的制定和修改工作，包括凉山州的，就是凉山彝族自治州自治条例、凉山彝族自治州水资源保护条例啊，凉山州的这个艾滋病防治条例、禁毒条例等等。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啊，发挥自己的这个就是法律方面的这个专长，能够希望通过这些努力吧，能够对我们凉山州的这个民主法治建设呢，出一份力。1991年从四川师范大学毕业后，王明文被分到西昌师专工作，今年是他任教的第30年。这些年来，他培养出的部分学生成为了社会各界中坚力量，尤其是政法领域。经常走到线上去调研呐，去讲座啊，都会碰到我的学生。所以在30年的高校教学生涯中吧，自己为这个培养民族地区的法治人才，应当说还是尽了一份自己的力量。那么关心关注凉山的教育发展，这是我不会改变的一个初衷和情怀。所以我想呢，我也可以通过比如说
政协啊各个这种平台去为这个教育的发展出谋划策，是吧？建言献策。另外一方面呢，积极的去做一些具体的一些工作。那么如何去帮助梁山能够在争取更优质的这个教育资源，尽快的这个和发达地区啊缩小差距，让我们所有的梁山的学子都能够享受优质的教育资源，得到更好的发展。这也是我们所有人的期望。我也会不断地为之而努力。